吃饭了，姐们，吃菜苔啊！这个季节吃菜苔。拍了这炒腊肉。这是冰糖大蒜。这饭剩饭，炒点儿菜。手炖红了，两个狗在看着我吃，搞得不好意思。我妈妈家养了两个狗，小哈。给人看一下吧，看，三个狗，有一个大狗是邻居家的，有一个狗是邻居家的，